今天新款全部都到了啊。然后为了搭配得上我的春款，这边我网上买了一些假花，等会你帮我装一下好吧？原来我们是装空调的，这个地方很难看，好像是需要钉子之类的。打开先看一下好吧？然后怎么做的话，到时候问一下客服啊。来，看到吧？好像还蛮好看的哦。应该能遮住那个地方了吧？哦，这样子。春天呀。对吧？就很适合于我们拿来拍拍照，挺好的。看，比一下啊。是钉子，它泡沫戳在上面了是吧？我还以为钉子呢。刚才手戳了一下，好痛啊。还挺好看的吧？啊，是吧？还蛮应景的哎。明明挺大的地，被我弄得怎么这么小？工具都被你淘到了。可以了，那就完了。嗯。可以开门吗？回家。开心嘞？来了。睡醒了你？等会妈妈带你去剪一下头发啊，好不好？那里有找到吃。关门没事。我是练习。没睡多久啊？弟弟，怎么回事了？这是什么东西呀？这个奶茶。这2天他有点咳嗽了，大家过来配点药。走。发烧了？不发烧。老板，姐姐，那个我变3周不到，电话。 187，哦好，6704。不打针，不打针。这样不过敏的哈。头孢过敏了。姐姐，谢谢伯伯。谢谢婆婆。开心，今天又拿到一个糖果了。你是钻了一个糖果。接哥哥去。走到门口抱抱不，好不好？没长大了，他没年轻人。你怎么头上都是草嘞？棒垒球是星期1、星期3哈。打那个棒垒球的时候哦是吧？去吧，去对面给你买3明治，走，上楼车。等一下嘛，去挑点面包。那你拿吧，跟阿姨说一下。倒好了吗？那就在上面。没有。老邓走了。哎呦，阿姨还在呢，去看看阿姨做什么了。手边鼠标是吧？不要打糖。好的好的，阿姨都给我准备好了。这砂锅吗？不会呀，是笋，腊肉炖笋。人家上课呢，滑板。笋刚抓出来的，好吃吧？我已经运动完了。好吃哈。就要打完。吃饱了没？也不吧。拜拜。哎呀，没有了。对呀。等一下，妈妈带你出去玩，好吧？妈妈先把这里收掉。好了，你把电视关掉吧，妈妈带你出去玩一下。那你要记住了呀，对，是不是？妈妈口红不能动的啊。我有什么打完？走吧。我有什么打完？万达有点远了。回去了。家吧。你们刚出来？嗯。走吧，老邓。你今天太晚了。太晚了。嗯。谁叫你吃饭吃这么慢？